手分八卦12宫，万事都在掌中。男人看八卦，女人看九宫。哎呀，你看看你的，张文先乱嘞！你最近这几年可不好啊。为情所困，你应该失恋了吧？爱情线乱嘞，你瞅瞅。爱情所困，你给我诡辩的你吧你！3年前都这样说，我一直以为是爱情，现在我才明白，他娘的是疫情。耶，这个啥日子？咋那么多人呢？就是。哎，老王，那干啥去啊？那面去洗衣服嘞。去完了看不着了。啊？谁去洗衣服了？起来手，我去看看去。哎呀，就不能听见人家去洗衣服。咋着？关你啥事啊？啥人？你又不是没去过。没去过新嘞。你空着手去啊？